两头雄狮正准备对一头亚成年的雄狮下手，但这头亚成年雄狮既不是流浪雄狮，也不是他们要入侵的对象，而是其中一头雄狮的儿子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画面中的这两头雄狮看上去非常霸气。今天他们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决定，那就是将狮群中的一头亚成年雄狮给赶出狮群。当他看到父亲和叔叔气势汹汹地朝自己走来时，他才意识到情况似乎有些不妙。虽然狮王并不会真的对他下死手，但这头亚成年雄狮要是一直赖着不离开，那他绝对会被狮王狠狠地暴揍一顿。但面对态度强硬的狮王，他根本不敢触其锋芒，只能被迫离开。但狮王并不会轻易放手，狮王会这么一直驱赶着他，直到他彻底离开自己的领地为止。